今天我们用这个10000V法的电容自制一个电容式点焊机。先找一个报废的电动车充电器，把输出端给它串上一只小灯泡，再找2根硬铜线，一端给它握出2个环形，另一端给它拨出线头模尖，然后给它接在电容上，然后把充电器的棕色线我们接在电容的正极上，另外一端我们接在电容的负极上，这样咱们这个电容式点焊机就制作好了，给大家试一下效果。这是我找的一点镍片，我们焊在这个不锈钢盆上，给大家试一下焊接效果，威力还是挺大的，你看。焊接的非常结实，效果还是挺不错的。